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调理我们肺的。像有一些人经常感觉到肺气不足啊，尤其是现在有些人感觉到肺上长了一些小结节、小囊囊，包括肺部舒服的家人们，我们都可以平常的、日常的自己给自己呢来去调理、保养。那我们坚持去做呢，可能你这些问题呢就会迎刃而解。好，下面呢，大家来认真的跟我来学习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特别简单，大家可以点赞收藏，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或者朋友。因为现在我们的肺呢，是需要好好的保养和调养的。就2个动作，第一个呢就是用手呢推我们的肺经，第二个呢是拍肘窝。